这场61公斤级的较量，来自44岁的常青树江云龙对阵26岁的猛兽驹马别克图尔逊。驹马别克被认为是中国最优秀的综合格斗选手之一，他在通向锐武冠军的征途上尚未遭到败绩，但是阻挡他的将会是江云龙，后者将在今天晚上证明年龄根本不是问题，他是一位伟大的选手，是很多人心中的传奇。双方都希望得到冠军腰带，毫无疑问，为了这个目标，他们将全力以赴争取胜利。好，观众朋友，那么接下来首先出场的这位江云龙，今年已经44岁了。江龙云呢是来自哈尔滨，他有自己的俱乐部，龙云综合格斗俱乐部。我们前头出场的两位选手呢，吴成杰和郑世法，都是江龙云的学生，训练伙伴，还是他俱乐部里的员工嘛，算是，就是角色非常多，角色特别多。对，江云龙虽然年龄44岁了，但是。格斗老将，这是他在锐武八角台的首次亮相，身高165公分，体重61公斤，他就是来自哈尔滨龙云综合格斗俱乐部的江龙云。而他的对手，我们的红方选手呢，这位选手是原籍新疆，目前的锐武战绩是3胜0负，就是身高172公分，体重61公斤，来自西安体育学院的驹马别克图尔逊。好，大家看到这是驹马别克图尔逊啊，这名选手也是一个非常有实力的选手，他也是阿萨克族，阿萨克这个民族盛产战斧，比如我们看到驹马别克这个身材呀，像野兽一样从草原奔跑过来。一位是首次亮相，还有一位是从无败绩，而接下来有请我们本场的主裁判杰伦·佛洛先生，有请。Defend yourself at all times, obey my commands at all times. Touch gloves, come out ready to fight. Fighter, fighter, fight! 好，观众朋友，比赛开始了。这场比赛呢是驹马别克图尔逊对阵江龙云。江龙云呢，就是身穿黑色短裤的这名选手，今年44岁了。那么驹马别克，大家也给大家介绍了，刚才这个齐东也给大家介绍，这名选手啊是外号野兽啊。我们知道江龙云呢，今年44岁，是老将。同样呢，驹马别克呢也是老将，但是就是这个老将意思，我打过的比赛比较多，20多场比赛没有输过。对，好，假情报虽然没有成功。我们知道，哈萨克这个民族呢，可以翻译成战士的民族，每一个人呢都是战士。对，两个人，而且在比赛当中刚一开始，双方还在试探，因为双方的这种较量，这可能是第一次。确实，首先说要说怎么说呢？驹马别克是摔跤系选手，摔跤特别好，后手重拳呢特别重。江龙云呢也是摔跤冠军，同时打过拳击冠军。而且还巴西柔术也特别棒，对，练习综合格斗多年，虽然岁数大了一点，但是他的个经历上啊非常丰富。对，当年呢打过很多场比赛，还去过韩国，在韩国呢和韩国的一些顶尖的 MMA 高手呢有过较量。另外这名选手他在场外还有一些非常有趣的一些事情。是的，像曾经和两个小偷进行过较量，但是呢徒手对搏刀。
对，我们看到他背上的这个刀疤呀，有很长的一个刀疤，大家可以通过电视画面可以看到，等一会儿可以通过电视画面转过来这个角度可以看到他背上。哦，江龙云被骏马兵 KO 了，直接被骏马兵 KO 了，骏马兵获胜了。哇，这个太让人吃惊和疑问。太快了，很严重，很严重，这个拳法太快了。当我们还在讲解的时候，骏马兵 KO 了江龙云，实际上我们都没有看到。等一下我们要看一下回放，具体是怎么 KO 的。哦，还在介绍，还在说啊。那么江龙云呢？我们说他，我很友好，骏马兵哥很友好，过去去看一看江龙云伤势怎么样。这一下打得非常重，打得非常重，是瞬间 KO。我们需要看一下回放是怎么 KO 的，太快了，我的眼睛已经没有跟上了。对，所以现在不要动，现在不要动，需要休息一下，需要休息一下。对，缓一缓，缓一缓。所以裁判员非常有经验，他想起来，这时候想自己站立起来，但是没有。哇哦，他难道是 B boy 吗？你变成了街舞。骏马兵哥做了一个 Nike 的标志。哦，老江龙云现在应该是伤得蛮重的，我们要看看他具体是怎么样。啊，不愧是野兽啊，所以说这个在场上稍不留神，稍不留神，啊，这一拳就是致命的。应该说问题不是大，瞬间的这种撞击造成的。我们看看回放，回放，来看一看。回放现在应该是也没有放出来，具体怎么样？我们等一下再看，等一下再看。啊，我们先看一看老将江龙云，啊，好像现在缓过来了，现在缓过来了。我们看到他的右脸已经有淤青、红肿迹象，这也应该是老将输的比较惨的一场比赛了。还好，没有问题。好的，在这个这场比赛当中，我们红方选手 KO 获胜。OK， 刚才我们看了一下回放是左勾拳，对，迎击左勾，漂亮，非常漂亮的一个拳法，抓的实力抓的特别准。